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大丽丽的瘦身营养频道。那今天呢，我来给大家科普一下，我们间歇性断食中每天到底应该吃多少碳水化合物才能成功减肥。那最后呢，附加10种懒人减碳大法，让我们可以轻松的转变饮食习惯，那并且呢，在不知不觉中减轻体重。所以大家一定要看完哦。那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质和脂肪是我们身体3大营养素来源。那想要减肥呢，想要低碳饮食，我们首先就要了解它们。那首先，什么是碳水化合物呢？那碳水化合物是人体的主要能量来源，那也是我们肾脏、中枢神经系统等重要器官的燃料。那碳水化合物在进入人体后呢，会被分解为葡萄糖，供给人体的各个器官作为能量使用。而胰岛素呢，则作为工具，将葡萄糖运送到细胞及各个组织中。所以当我们吃了过多的碳水化合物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血糖水平就会上升，然后胰岛素呢也会随之增加，那结果通常就是体重增加。那因此呢，减少碳水的摄取量呢，是减肥的最佳方式之一。那除了帮助减肥以外呢，低碳饮食对我们整体的一个健康情况也是非常有益的。比如降低血糖、血压和甘油三酯水平，那提高好胆固醇 HDL， 那并改善坏胆固醇 LDL。那很多人又要问了，那低碳饮食更容易燃烧脂肪吗？那低碳饮食首先它会大大降低血液中的胰岛素水平。那胰岛素呢，是一种将葡萄糖带入细胞的激素。那胰岛素的一个主要功能呢，就是储存脂肪，那么并促使我们的肾脏储存钠。那么这就是高碳水化合物饮食会导致我们体内水分过剩的原因。那所以呢，很多人说，我头一天吃多了一些碳水，那就发现第二天呢，马上体重上涨。那其实呢，就是你的身体水分变多了。那当你控制碳水的摄入量时呢，胰岛素减少，那么肾脏呢会排出多余的水分。那所以呢，在开始低碳饮食的最初的几天，你会发现体重掉得很快，那么甚至一天呢能掉个1-2公斤这样子。那其实呢，这些都是水。那1周以后呢，减重的速度就会慢下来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体内储存的脂肪才开始真正的燃烧。那低碳新手从高碳饮食切换到低碳饮食，通常呢会有一个适应期，你的身体呢会逐渐适应从燃烧糖切换到燃烧脂肪的模式。但这个转换过程，不同的人呢可能有不同的结果。那有的人一上来呢用力过猛，那上来就把碳水控制到50克以下。那有的人呢还甚至直接执行生酮饮食，结果坚持不了很久，就发现自己有暴食碳水的倾向。那辛辛苦苦坚持了几天的极低碳，结果呢被一顿碳水大餐全部毁掉了。那这样极端的减少碳水会让你进入一个恶性循环，就是每次暴食碳水后呢，都会让你比上一次更加依恋它，那会让你的低碳道路更加辛苦。那所以每天要吃多少碳水才能减肥才能不容易暴食？那我们马上讨论一下。那其实呢，最佳的碳水量取决于年龄、性别、活动水平、个人的偏好、饮食习惯和你当前的代谢水平。那有锻炼习惯的人呢，就比久坐不动的人能够消耗掉更多的碳水。那患有代谢综合症的人呢，一般都会超重，像肥胖或患有2型糖尿病这样。那这些人呢，需要更严格的控制碳水化合物的摄取量，来达到控制血糖和胰岛素的目的。那我下面介绍3种碳水摄入量，大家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进行选择。第一种我们称为温和低碳，就是每天摄取100到150克的碳水。那这个也是我比较推崇的低碳方式。那你不会觉得低碳生活太痛苦。那如果每天摄取的又是好碳水，那你的身体呢就不会过分想念碳水化合物，那这样就可以很好的杜绝暴食碳水情况的发生。那100克左右的碳水的摄取比较适合不怎么活动的人群，比如上班久坐一族等。那高于120克碳水呢，就更适合那些经常运动或者活动量相对大的，
或者想保持身体健康并且维持正常体重的人。那对于不爱活动的人来说呢，要想通过每天吃120克到150克这么多的碳水来减肥，可能会比较慢。所以刚刚从传统饮食切换到低碳饮食，那为了让我们的身体呢更好的适应，那么通常建议呢采用这个温和的碳水量作为一个过渡，也就是100到150克。那能吃的碳水化合物呢，包括所有的蔬菜少量的水果、坚果，适量的薯类，那么比如说芋头土豆红薯健康的谷物如燕麦藜麦，以及少量的一些精致碳水化合物。那这里要说呢，间歇性断食期间呢，未必一定要把精致碳水完全戒掉。那至于原因呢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我之前的一个视频，就是间歇性断食期间可以吃的主食，相信应该对你帮助很大。那第二一种低碳呢，就是每天摄取50到100克的碳水。那这个碳水量呢，是大多数人比较容易接受的。那么并且长期来看呢，不管是体重还是整体健康水平都会有不错的结果。那能吃的碳水化合物有大量的绿叶子蔬菜，那少量的水果和坚果，以及少量的淀粉类食物。那这个呢，已经是温和碳水的升级版，也就是我认为的极限低碳了。那我曾经就是去年5个月减肥22公斤的时候呢，那每天我的碳水摄取量大约是在90到100克左右。那偶然我也会吃个蛋糕什么的，比如1周2次这样。那早上有时候我喝咖啡也会吃块小巧克力，但我还是很顺利的瘦了。因为呢，偶然呢，我会给自己一些小的甜点奖励。那所以呢，我在整个近5个月的减肥期间呢，我没有发生过一次暴食碳水。那么第三一种低碳呢，就是每天摄取20到50克的碳水。那么日碳水摄取量小于50克，那么我们称它为极低碳。身体会进入生酮状态，那么肝脏会产生酮体，为大脑和身体呢各个器官提供能量。但是呢，我不太推荐这种极端的饮食方案。那这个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专门做一期节目来讨论。那极低碳饮食从执行角度和长期的安全性角度，一般建议连续时间呢不要超过3个月，而且最好在专业医生或者营养师的指导下进行。那么下面介绍一下我总结的10种懒人减碳大法。那第一点呢，就是要避免喝一切含糖饮料。那含糖的饮料包括果汁、碳酸饮料等。那么白水呢是最健康、最安全的饮料，我们可以加一些柠檬汁或者黄瓜汁来增加它的清爽的口感。那要是想喝甜味的饮料呢，我们可以加一些甜菊叶代糖。那也可以喝无糖的绿茶或者黑咖啡等，但是注意不要过量，那否则呢容易晚上失眠，或者有些人会碰到心悸这种情况。那么第二一点呢，就是多吃好碳水，少吃坏碳水。那好的碳水化合物呢是复合碳水，那么因为它富含纤维和营养，它们需要更长的时间才能分解，那因此呢不会导致你血糖上升过快或者过高。比如说带皮的水果、全谷物高纤维的蔬菜、薯类，还有高纤维的豆类。那么坏碳水化合物呢，就是简单的碳水化合物，那么它比较容易分解，并且呢能够迅速的引起我们血糖的飙升。那么我们应该少量食用，比如说白糖、红糖精致的米面、蛋糕、饼干、糖果、含糖饮料和果汁等。那么第三一点呢，就是嘴馋的时候呢，吃低碳水零食。我们要舍去薯片、饼干、爆米花这种碳水含量极高的垃圾食物，可以吃一些低碳水的坚果、奶酪或者自制的这个低碳水小吃等等。那如果可以的话呢，我建议是最好直接戒掉吃零食的习惯，吃好正餐就好了。那么第四一点呢，就是多吃绿叶子蔬菜。那在低碳饮食中呢，蔬菜是纤维、维生素还有矿物质的最佳来源，它们含有植物化合物，那其中呢许多具有抗氧化剂的作用，能够减少炎症，还有提高身体免疫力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非淀粉类的蔬菜、绿叶子蔬菜，比如说羽衣甘蓝、菠菜、生菜、圆白菜以及西兰花等等。
那某些根茎类的蔬菜和豆类，比如说胡萝卜、甜菜、红薯、豌豆、玉米，那我们适量食用即可。那么第5一点呢，就是尽量用杏仁奶和椰奶呢来取缔牛奶。那牛奶的营养价值丰富，但是碳水含量相当高，因为它含有乳糖。那一杯240毫升的全脂或者低脂牛奶含有12到13克的碳水化合物。那么相比之下呢，杏仁奶或者说椰奶，它的碳水含量呢通常较低，营养也不错，所以购买的时候呢，记得选择无糖的。那么第6一点呢，就是用低碳的烘焙粉来代替面粉。那么大家常见和常吃的面包啊、蛋糕啊、饼干等，一般都是用精加工的小麦粉制成。然后为了增加口感，那面粉呢，在加工过程中会去除大部分的纤维，还有其他的营养成分，最后只剩下碳水化合物。所以吃多了用面粉制成的食物呢，会引起我们血糖迅速飙升，并且容易积累脂肪。所以说呢，建议大家用碳水含量很低的杏仁粉或者椰子粉来代替面粉，自制一些低碳水的点心。那第7点呢，就是用更健康的甜味剂来代替糖。那低碳水饮食中呢，常会用到代糖，将它们加入水、茶还有黑咖啡中，或者用于烘焙。那么用它来取代普通的白糖会更加健康。那我目前比较喜欢使用的呢是甜菊叶代糖，下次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可以专门做个视频来介绍一下代糖以及其优缺点。那么第8一点呢，就是吃蛋白质含量高的食物。那优质的蛋白质呢，有助于控制食欲，并且呢，在减肥期间帮助我们保持肌肉的质量和力量。那摄取足够的蛋白质会提高新陈代谢率，因为蛋白质主要是由氨基酸组成的，所以呢，身体消化这类食物呢，会比消化脂肪和碳水化合物更加的费时费力。所以呢，要将蛋白质分解掉呢，就需要燃烧我们更多的热量。那所以说，蛋白质的食物热效应它更高。那么第9一点呢，就是不要去吃油炸食物，炸鸡翅啊、鱼排啊这些煎炸时呢，一般都会裹上一层面粉，然后这会大大增加它的碳水含量。那而且呢，用于煎炸的油呢，长时间加热也会产生有毒物质，对健康不利。那如果你实在想吃的话呢，那吃炸鸡翅的时候呢，就先将它表面裹的那层粉去掉以后再吃。那么第11点呢，就是欢迎大家订阅并常看大丽丽的频道，我会督促你们低碳减肥。那么好，那希望今天的内容呢，对大家都有帮助。那么大丽丽要去吃低碳午餐了，记得帮我点赞、订阅和分享，谢谢大家。那我们下次再见。